气象专家表示，山竹具有强度强、强风范围大、风雨影响严重、影响区域重叠等特点，可能成为今年登陆我国最强台风，将使华南地区面临台风山竹登陆，整栋大楼的人都撤了，只有江池还在。他那个怀了9个月的肚子，此刻正紧紧抵着办公桌的边缘。不对，这个承重柱的数据不对。突然，一阵剧烈的宫缩袭来，江池敲键盘的手指瞬间痉挛僵硬，指关节不受控制的重重磕在了桌面上。这种痛感已经持续2个小时了。江澈原本以为是久坐的腰痛，但这会儿腰像是被锯子锯开一样。他颤抖着拉开抽屉想找止痛药，却发现药瓶早空了。距离云端项目的最终封标只剩最后3小时。作为主设计师，江池必须今晚交出完美的效果图。还没走，台风红色预警，整栋楼都空了，就你这层灯还亮着。宋总监，你不是搬出去了吗？怎么回来拿落下的东西？我来接你，妈打了5个电话，问你怎么还没回家。回去告诉他我在加班，还有不用你钱，我有车。加班？江池，你看看现在几点了？你看看你现在的肚子，9个月了，医生说你胎盘位置低，随时可能早产，你在这玩命给谁看啊？玩命？这是我的心血，只要今晚交了图，云端就是我的代表作，以后我就算生了孩子退居2线，也没人能抹杀我的名字。所以为了一个破名字，连命都不要了。江池的腹部一阵剧烈宫缩，手死死抓着扶手，声音发颤。你这种只会暗度时空的人，懂什么？滚出去！你的脸色怎么这么白，还有这么多汗？江池，你是不是不舒服？没有，空调坏了，热的。热？你的手是冰的，跟我走，去医院。放开，还没有渲染完，还有最后一点。江池刚站起来，还没迈出一步，双腿突然一软，整个人重重地往下滑。别动！松远一把接住他，把江池抱在怀里。我不动，我抱着你，是不是肚子疼？两人互相搀扶着冲到电梯口，但电梯的楼层显示屏一片漆黑。这电梯怎么没反应？受台风影响，大楼供电系统出现故障，电梯暂停使用，请滞留人员走消防通道。38楼，松原，我走不下去了。该死！回办公室，那里有备用电源和沙发，我打120。松原，慢点儿，追得我。好，我知道，我不追你了，你靠在我身上。回到办公室，宋远将江池放在沙发上，窗外雷声炸响。没信号，台风把基站搞瘫痪了。好硬！别说傻话，告诉我，
到底什么时候开始疼的？下午开会的时候。下午？你忍了7、8个小时？江直，你是不是疯了？我怕宋远，我怕生了这个孩子，我就不是江直了，我就只是谁谁谁的爸爸，宋远的爱人。我想留下最后一点东西，证明我是我自己。你傻不傻？你是江直，无论有没有孩子，你都是那个才华横溢的大建筑师啊！我从来没想过让你退居2线，我搬出去是因为我怕控制不住把你锁在家里面养胎，我怕你和我阻碍你的梦想。不对，宋远，有什么东西流出来了？过水了，羊水混着黄。江直，我们出不去了，只能在这里上。这里的每一张图纸都见证过江直的骄傲，而现在这里将见证他最狼狈也最勇敢的时刻。江直痛到意识模糊，手指死死抓破了真皮沙发。宋远，我不行了，太疼了，太胀了。宋远满头大汗，一边用温水给他擦脸，一边鼓励：你可以的，你是江大建筑师，最难的结构你都能算出来，这个也能。算不出来，这个结构不合理。他在撕裂我。头已经下来了，江直，你听我说，下次疼的时候你要用力，就像你要把那栋楼推倒一样，用力。我没力气了，我的图还没有存盘。图我已经帮你存了，也给甲方的邮箱了，定时发送。你的心愿了了，现在把你儿子给我生出来。江直听到图纸发了，心中大石落下，随之而来的是最后爆发的力量。发了，好，宋远你个混蛋！要是没发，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！来了，用力，用力！江直，你看着我，用力啊！看到头了，黑色的头发，再来，别泄气。疼死了，我不生了。最后一次，就把这当成你人生最伟大的项目，最后的锋利意识，交给了江直。放天，你是去他妈的！风雨声间歇，窗外第一缕阳光穿透云层。
出来了，江池是个男孩，我的真相。江池整个人像是从被水里捞出来的一样，虚脱地瘫在沙发上，只有胸口剧烈起伏。看，像你，眉都皱得跟你赶图纸时候一模一样。江池费力地举起手，碰了碰孩子的脸，眼泪无声滑落。丑死了，像你。宋元把他和孩子一起抱住。好，像我，丑的像我，好看的像你。江池看着落地窗外，虚弱地笑了。宋元，你看。此时台风过境，乌云散去，落地窗外那座刚刚封顶的云端大厦在初升的朝阳下熠熠生辉。而在这个小小的办公室里，另一个更加伟大的生命奇迹刚刚完成。天亮了。天亮了。江池安心地闭上眼。我的图纸画完了。没有，这只是草图。我们一家三口的生活，才是你接下来要画一辈子的时空图。要求真高，甲方爸爸。睡吧，我的大设计师。